有忏悔心的人才能改过，所以我们在人间有惭愧心的人才能进步，有精进心的人才能成就，有感恩心的人才能知足啊！所以佛教追求的是物我两忘，人对这个世界的一切都知道不要去追求，因为人具有本性，而一些物质并非我所求，只是为我所用。但人成不了佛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执着于我自己，就是以自我为中心，自我观念太强。比方说，这个是我的身体，这个是我的妻子，这个是我的财产，这个是我的房子，等等的一切，就是一个我。台长接下来说一个幽默的笑话给大家来说，有些人执着到什么地步了。说有一个人开着一辆刚刚买来的奔驰的车，和一辆卡车突然之间相撞了。这时候警察过来了，他向警察抱怨说：哎，这么漂亮我刚刚新买的车被这个该死的卡车你看撞成这样了。警察惊奇地看着他说：难道你这个人就这么注重物质上的条件吗？你怎么不关心你自己撞得怎么样啊？这个人说：警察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警察说：你看没看到你的手都没有了。这个人低头一看，不仅哎呦惨叫一声，说：完了，我手上还戴了一个劳力士手表也没了。像这种自我观念太重的人，他犹如背负了很重的行李，在人生的路上会越走越累。天下大智慧的人都要去除我相，执着于我就是人类一切痛苦烦恼的根源呐。所以儒家教育也讲到无欲则刚啊，一个人没有欲望，别人拿你没有办法。一个女孩子长得很好看，很多人去追求她，因为她不贪财，再多的人追求她，她重人家的本性善良，不重别人的财。如果你去贪了，因为她有钱了，可能你的品格就会低下。所以无欲则刚之人，人道无求，品自高。忘我就是境界，忘我的人才能成佛呀。现在的人动不动就发脾气。有一对夫妻在吃完饭闲聊，那妻子也就是突然之间一时兴起，一不小心冒出了一句对她男方的妈妈和就是婆婆不太顺耳的话。同样没料到的是，这位丈夫拼命地数落分析一番，心中非常的不快，与妻子争吵起来，一直到了掀翻了桌子拂袖而去。在我们的生活当中，这种例子经常有。仔细想来，我们因小失大，得不偿失啊！我们不得不说，我们实在有点太敏感了，太在意身边的那些琐碎事情了。其实，许多人的烦恼并非他是由于太多的事情多么大的大事引起的，而恰恰是对身边的一些琐事过分的在意、计较和不够宽容所致。有一些别人说的话，他们喜欢
句句去揣摩，对别人的过错是加倍的去埋怨，对自己的得失喜欢耿耿于怀放不下，对于周围的一切都易于敏感，总是曲解和夸张，来给自己增加很多烦恼。想一想，很多人只要讲到过去就一声叹气，非常的难过。想一想我们在座的这么多人，你们年轻的时候那些烦恼，你们今天还有几个人记住？你们年轻时候过不去的坎儿，你们今天还有几个人还把它挂在心中？想一想你们今天的烦恼和今天的苦恼，在你们将要离开人间的时候，你们还会在乎今天的这些烦恼吗？50年之后想一想我们在哪里呀？我们要回到菩萨妈妈的身边，我们要修成一个人间佛，我们要让别人对你尊敬，先要尊敬别人，我们要让别人爱戴你，你就要先爱戴别人。就像母亲对孩子一样，当你拥有真心的爱，你才会得到孩子对你的爱。所以好好学佛，好好做人，众善奉行，诸恶莫作。